既然吴大队您都知道，这是一个死亡任务，您就不替我们着急啊？我们把话讲清楚啊！你口口声声的我们，也就你们机要处3个人。我主要的任务是安保布防，其余的跟我没什么关系。可是，李科长，在你说的“我们”里面，呀，吴大队来得及时啊！